很常见，也很容易发生哦，但严重会有肺炎的。超过200种以上的病毒可能造成感冒症状，如果不根治啊，可能会夺命哦。到啦！今天我有神器，天气冷很常感冒，所以大家把围巾戴好，把脖子预防起来。一个人感冒，全家感冒，我这样子万无一失。婷婷啊，这样不够力，不够力。对，来，请你跟我这样做。好，我今天啊教你做一个华佗五禽戏里面一个最厉害的，叫做虎戏。好，什么叫虎戏？好，虎戏。好戏。对，虎戏很简单，2个步骤，一个叫虎举。虎举。来，先运气，就像老虎的爪子一样，是，慢慢的往上，往上，再下来，下来，虎举。虎举。第二个动作很像老虎一样，把爪子扑向细菌病毒，屁股翘起来。虎戏就是2个动作做成，一个虎扑，一个虎举，可以吗？可以，请你跟我这样做，来，好，呼，哦，虎扑，对，透过这样的一个虎戏啊，它可以增强我们的抵抗力，可以预防感冒跟鼻塞哦。虎扑，你也可以扑向右边，性感一点哦，在左边。对，想要知道更多预防感冒鼻塞的撇步，我们继续看下去。欢迎收看《健康零距离》，我力波环摩乐假霸凌，赶快来找我们今天专治感冒的健康救星。谁是我们今天要来对抗感冒的大来宾呢 ？Hello， 大家好，我是张子婷，婷婷。感冒不要来，打造防感冒金钟罩，我有招。芷婷啊，有，你是不太会感冒的人吗？我觉得有可能呢，因为你看大家都穿成这样，你怎么穿短袖？你会冷哦，很热，这里很热啊。Oh my god！ 所以你是不太会感冒的人。我真的免疫力比较好，我觉得。你小时候有感冒过吗？有，但是我只要一感冒都会蛮严重的，所以那时候我为了，所以你并没有常感冒，但你只要一感冒就是大病。对，所以那时候我一直不知道自己的身体是什么问题，一直到我想生小孩嘛，所以我就是免疫系统太好，所以我会排斥那个胚胎，所以我就是因为这样没办法受孕，然后就要打一些抗那个免疫力的东西，让我的免疫力下降，所以才可以受孕。天哪，也有免疫力太好的人的困扰，很特别。好，那今天呢，我们特别要来跟大家来研究一下的，就是感冒这件事情了。啊，感冒有人会去找中医吗？当然会啊。其实，在门诊里面呢，感冒找中医的是最多，因为大家都以为说只有西医可以看感冒，其实中医也可以看感冒。特别是有一些患者，他觉得吃西药完之后他会过敏。他就想要吃中药。那有些爸爸妈妈从小就带小孩子吃中药，小孩子长大他也只想看中医。对，很特别耶。大家的观念应该通常都是急性期会去找西医啦，啊，那可能后续那个调理啊、保养啊，那一直扫尾停，然后又或者是有一些感觉上有些后遗症不想吃药，就会跑去找中医哈，对不对？对，通常是这样啊。基本上有的时候不是说西医不好，或者是西医怎么样，有的时候是一直治，到最后变成是气血啊，或者说我们的体质变弱了，吃抗生素吃什么，吃到后面的汗流太多了以后，就人就虚掉了。那这个情况底下，大部分妈妈还是觉得要报解，大部分都是阿嬷啦。阿嬷说：“哎呦，这个囡仔2个礼拜10天就感冒一次，啊，怎么办呢？”对，要调体质，就会来调体质，对，从体质开始调起。其实感冒我们现在都已经稀松平常了，可是呢，小朋友的感冒大家都不敢轻忽。好，所以呢，其实在这个小儿科里面也是最会治感冒的，算是最会治感冒的科了啦。对，好，那我们今天呢，立刻就来告诉大家一些必知的一些感冒的知识。好了，我们很常感冒，你一定有感冒过，但是你可能病了之后还是没有学到正确的知识哦。来，我们常遇到的一些感冒的迷思啊，第一个，感冒是因为受凉或风寒所引起的吗？好，请作答，1、2、3。婷婷算是跟我一样是这个一样的答案。对。然后我们的晴晴医生是觉得 no， 然后我们的这个营养师跟我们的中医师持平，这个表示有一些说法啦。来，婷婷，你觉得如何呢？感冒是因为受凉跟风寒引起啊？难道不是吗？因为我觉得我3个小孩，只要天气一变化，就开始有人哈啾、流鼻涕、感冒。对呀。然后或者是有时候在家一洗完澡出来没有吹头发，你就会听到阿嬷或是他的爸爸就开始叫：“赶快哦，很冷哦，会感冒哦。”你就听到这种。对。所以感冒
冒跟冷，一定大家就是都是搭在一起的。对的，对啊，对啊，而且就是我们这个小朋友哈出来哦，这时候他们就会哈感觉到冷，就在那边抖，然后换衣服他也真的抖。啊，如果你真的动作慢一点，然后像是吹头发吹慢一点，好像他就会有一点酷酷的，而且他就讲哈啾就开始打喷嚏了。对啊，难道不是吗？来。我们来问一下西医哦，斩钉截铁的说 no。其实我觉得是间接，你直接的话，其实受凉或者是就是身体的寒冷是不会引起感冒。间接的意思就是说，因为我们身体会携带病毒嘛，大家都知道我们的身体其实很脏，而且我们每天面对的环境都很脏。那这些脏的病毒在我们身体如果说是处于恒温的状态的时候，就是人体体温的状态的时候，这些病毒其实不太会复制。可是当我们身体的体温比较低，因为病毒超爱低体温，它就复制速度啪超快。然后所以可能因为这样子复制速度快的关系，所以本来可能夹带着一些小小的致病菌，那在比较凉的身体的环境，它就粘到你身上了。对，它就在身上大肆的就是繁殖，这样这是第一个。第二个是有些孩子的体质，它是真的对环境的变化。天气比较寒冷，它可能会有一些包含是那个鼻涕啦，或者是咳嗽的症状，所以这2件事情会让家长觉得，哎呦，真的哦，好像冷的状况之下，我们呼吸道的症状会变得比较明显，或是比较严重，这是有可能发生的。可是直接的原因还是因为受到环境的，譬如说病毒啦或者细菌的影响。有道理耶。那我们中医师吴明珠医师怎么看？在中医来讲呢，它也还是分外因跟内因。那外因当然就是你的病毒啦，你的环境啦。那这个题目是因为说受凉或者是风寒。那请问你呢，夏天会不会感冒啊？会啊，会吧？而且大家说热天感冒的人是傻瓜。也就是说，这个其实跟我们的体质的这个关系很大。那所以这句话是有问题的，对，是错的，错的。那也就是说，体质的关系在中医来讲，就讲到5脏6腑了。尤其有一个脏腑跟我们的感冒的关系很大，就是肺。这次的 COVID 是不是大家受到很大的教训吗？这个肺这不行的时候。偏偏一下子就有人就因为风寒当中就会引起什么？有感冒发烧嘛，哈。对。那还有一种呢是种风热型的啊，就是感冒啦、发烧之外呢，它还有其他的那个就是合并症出现，所以它基本上跟体质有关系。一样，大家这样感冒，你们家的小孩喝颗开水都没事，2天就好了。对。那一个呢，一下喉咙痛啦、住院啦，就一下子就是。SOS 出来，所以它跟我们的身体的肺的关系很大。那有一些人呢，没事就乖了，我一定要请穿很多的衣服，他才会什么舒服。对稍微温度一低，他就开始什么感冒。这个就是我们就讲肺气比较虚，那甚至跟肺阳。阳就是呢，太阳照下来，你有没有很温暖？那个就是身体的一个阳气，所以呢，这个跟免疫力就有关系。你自己身体会什么？就像我们的肢体。他就给自己怎么样发热，他就不用穿小太阳，是他的小太阳，这个就肺阳很够。然后我们的有些人就肺阳，所以这个中医在讲调体质，就要把这个肺阳把它养好，这个意思。所以当我们受到一个调的体质以后呢，有些病人会这样调一调以后，他跟你说我以前每次到秋天的时候，我都比别人要早穿。多穿2件衣服，就比较早开始穿那现在调了以后，我居然可以这样子停这样，你就是比较不怕这个冷啊、风啊，或者是暑气啊，就是风寒暑湿燥火。你看我现在免疫力就好像一个金钟罩，把身体这个罩起来，病毒也比较不容易进来。了解。所以我们中医看的是体质。对，所以中医有一句话才会说正气存内，邪不可干。当你的身体的免疫力好，如果用这种西方医学的这种白话，就是当你免疫力好的时候，其实外界的细菌病毒怎么侵犯，你都比较不会感受到病毒。当你一吹到风，人家没有打喷嚏，你就打喷嚏、流鼻水，就很容易诱发成这种严重性的感冒。好，那接下来还有什么样的问题呢？感冒迷思第2个，久咳不会好，是因为慢性感冒导致咳嗽，是这样子吗？1、2、3，请作答。我跟甜甜的答案也都是错的。久咳就是咳啊，难道就是一定是感冒？不一定吧，没关系吧，也有可能口干舌燥，所以我是这样子算。因为我觉得他感冒了好一阵子，感觉全部都好了，他一直咳嗽，可能只是气管上面的可能痒啊，还是什么的。我不觉得他是感冒，要不然的话，我儿子已经咳了1个月，然后他这个月都在感冒吗？
我是这样觉得啦。对啊，就是咳嗽这件事情不一定真的跟感冒有关嘛，所以我们是这样子看。所以我是这样觉得。应该是这样子说，就是久咳这件事情，我们首先要排除的就是感染这件事情。感染就是感冒嘛，那感染包含如果上呼吸道，我们叫做感冒。然后如果感染到鼻窦，造成鼻窦炎，这个有可能就是会造成慢性咳嗽的原因之一。那另外除了就是呼吸道之外，其实我们的那个肠胃道系统，讲到我们其实胃食道逆流，它有可能让咳嗽这件事情变得非常非常的久到就是他觉得感冒药吃好了，可是胃食道就是为什么我还是一直咳？所以有可能久咳不会好，是因为胃食道逆流。对，胃食道逆流它也会去诱发咳嗽这件事情。那另外其实还很有趣的一点是，大家知道就是焦虑这件事情也会引发咳嗽。对，有些人会就是一直这样，然后越焦虑他会咳得越厉害。可是这个事情很多人都不知道，在我们治疗大人的咳嗽的时候，反而比较常遇到这样的问题。他就会觉得我喉咙就是痒痒的，我就想一下一下，然后吃什么药都不好，吃肠胃道的药、吃呼吸道的药都不会好。可是后来就发现，他让他吃一些，就是跟他调整一下生活的步调，跟饮食习惯。然后他的睡眠形态，他的那个咳嗽就慢慢的好起来了。好，那我们中医怎么看呢？这个常常在中医这个门诊里面常常碰到，大概就是晚上呢躺下去才咳的，有可能就是刚刚说的胃食道逆流，尤其是他只要什么平躺就会，如果他这个15度，他就觉得舒服，那这可能就是胃食道逆流，所以我们简单判断。那我在临床上碰过一个。我觉得我对治咳嗽还挺有信心的，就咳半天，后来我跟他说，那个老人家啦，65岁一个男的，我说，我看一些气有没有这样子，那个很多假牙这样子哈，我跟他说，你最近有没有换做假牙？他说，有呢，大概1个月前，其实他就是咳嗽。我跟他说，那要不然那时候在医院里面，我叫他去照一个 X 光，你知道肺部照起来居然有一个。牙齿的那个顶，那个前面那个居然掉到他的那个气管那边，所以他就一直猛咳啊。他想要排除异物，对，就这样永远不会好，对不对？自动保护机制，对。所以你要知道，当你久咳，当我们中医师也会去想这个问题，所以在这印象里面就很深刻，说你来电居然有这个东西，对吧？对，这要想到那再来就是说，这个鼻涕倒流也会上面的、下面的，从下面上去上面这些，那甚至有时候会碰到什么，这个免疫力真的很不好，它还有什么肺结核。对，现在这个年头，大家营养那么好，几乎很少有，可是就会发现他家里的长辈是阿公有肺结核，大家在抠小朋友的免疫力比较差一点，居然被染到所以这个部分呢，就要知道说，其实，在我们现在的不管中医西医都很厉害，但是它还是这个病毒里面、环境里面，这个一直在接触的，它还是有机会会被得到。对，像是我常常会去这个耳鼻喉科，然后这个如果他说你这个咳3个礼拜以上你怎么还在咳？他就会立刻并排叫你去照背部的 X 光，可能就是为了要来确认你有没有什么东西卡住、排除你中医就会这样子跟大家讲，就是也是治很久，治不好，该治的都治，怎么还不好？你们就会怀疑可能有别的原因，对，这样子，排除它。你常常在社区布布老师，我们尤其会是这个，我觉得老人家其实这个久咳不愈的这个状况，好像比较明显一点呐。对，其实咳嗽跟鼻涕，它是一种自体在帮你清除，有点像在大扫除。但如果他这个长辈的咳嗽或鼻涕，它是属于有黄痰、浓痰，这个通常它就可能是他在跟他的免疫系统、跟他的这个病毒细菌在作战，这时候叫做症状治疗。那我们比较常见的是，可是久咳不愈的人不太会有症状，不会有浓痰吧？久咳不愈的人通常都只是干咳对，只是干咳，所以他不会有这块的考量。有时候我们会观察久咳不愈，但是他中间他也会得到感冒或咳嗽，所以他就一直在那边咳。对，久咳，然后干咳，然后甚至有时候有点黏黏的痰。不到黄，但是会白白的、黏黏的，对，有分泌物，有可能会。其实通常他黄痰，他就会去找医师。对啊，但他如果他是有白痰，其实轻轻的，其实每天都会有自体的一些分泌物。那我们比较常见的是，其实东北季风如果那时候比较弱的时候，你发现久久没下雨，我们就比较常见久久没下雨，他们那个PM2.5浓度比较高，
长者他的这个喉咙的问题、干痒、咳嗽的问题就会加重，这是我们在社区很常见。所以这个空气清净机才会卖这么好嘛，对大家都会给他这样开下去。所以的确在门诊里面，我们很常发现，包括像晴晴医师讲的鼻涕倒流、胃食道逆流、气喘，甚至像慢性阻塞性肺炎，或者是人长时在服用高血压药患者也会，或者像有一些人，他可能长时间的这种抽烟也是会，对，老烟枪啊，还有吸二手烟也是，对，特别有另外一群人，我曾经遇过一个患者，他们搬新家，结果小孩子每天晚上都一直咳嗽，后来发现他们用的这种油漆啊。对，甲醛呐，对，现在还有这种有毒油漆啊，有还是有，蛮有意思的。所以呢，如果久咳不愈的话，还是去找医生帮你分析，找出道理，不要想当然耳啊。很多人就是想当然耳，结果怎么样？去买成药。对，成药吃一吃，要小心，也有可能出事的。那感冒还有什么样的问题要提醒大家嘞？好，感冒迷思第3个也是非常多人的迷思，感冒会导致气喘吗？1、2、3，到底会不会呢？感冒会导致气喘？3个说我是对，我们3个，晴晴医生跟我还有子婷都是认为正确。那一样，我们这个中医师说有另外一种状况这样。我是个人经验，我也是气喘患者，所以我从很小就开始看中医调体质。我觉得每一次容易发作的前期都是我在感冒，你咳到一个不行之后，你就会压起来气喘这样子。子婷也是，我也是，这是因为我最近才知道的。我儿子就是不是感冒好久，咳了1个月嘛，然后他咳，到有一天他回家说：“妈妈，我这里痛。”对，我说你这里痛，咳到胸痛，对。然后开始，我以为他是在学校跑步，你知道？我说你不要跑步，他说我没有跑步，我好累哦，而且他说他好累，我就很紧张啦，赶快去看医生。看医生，医生先给他测血氧，血氧就一直往下掉，然后我就说是怎么了？然后医生说你们家有气喘吗？我说没有，我们家真的没有人有气喘。可医生说他咳嗽咳太久了，然后导致他气喘诱发，所以他就先开了那个支气管扩张剂的药，然后他说你先回去吃，如果真的还不行再赶快回来。我也是被他吓到才知道，原来感冒一直咳是会引起气喘这样。其实我们现在比较常是遇到像婷婷这样子，就是小朋友们是接触到病毒之后才开始诱发呼吸道敏感，甚至到气喘的状况。其实我们正常呼吸道到呼吸道敏感到气喘，它其实是有一段时间的演进，它不是感冒就一定就是立刻跑到气喘，它会有一段呼吸道敏感的时期。那最有名会造成就是感冒病毒会造成气喘的，就是呼吸道融合病毒 RSV。对，这 RSV 就是因为这样停演唱会的。对，它就是真的有实证告诉我们，它如果孩子感染呼吸道融合病毒之后，他未来产生气喘的机会是比一般人高出4倍的。所以其实以前我不是很爱让孩子吃药，因为我本身是学免疫的，我一直很相信我们身体里面的免疫系统。可是我发现有些孩子真的他的天生他可能是真的是体质，或者是他呼吸道的还不够成熟，他的排痰的那个机能还不够好，他就真的不能不吃药，他不吃药痰积在里面，他就可能就是本来简单的可能支气管炎就变成到肺炎的程度这样。没错，这个观念真的很重要哦，因为其实很多的家长啊，你不要说爸爸妈妈，可能这个祖父祖母也很关心，那他们就会很不想让小孩吃药，就说这个小朋友自己的免疫力很强啊，那他就喝水睡觉就会好了。好，可是呢，告诉大家，不是像我们大人一样这么简单。你如果没有及时给他吃药、给他下药的话，他可能之后就变成气喘，原本小感冒变成一个气喘。对。但是我们吴医师，你是觉得是中间呐？你是说有可能我们这个感冒会导致气喘，但也有可能不会。也就是说，我们要看一下这个在感冒呢，它是不是真的就会一定会这样子往气喘里走？也就是说，这个前面没治好的时候，那还有病毒的大小，对，它就会容易。如果你的感冒拖很久，你从一点咳到后来变百日咳，到后来还在咳。如果你家里又有这个我们说的这个基因啊，或者是长辈啊，或者你爸爸妈妈，那你大部分就往这里。可是中间这个就是我们可以什么，不管是中医西医，在这个部分免疫或者是感冒，所以它并不等于这样就会气喘。对，所以这个就是我，所以我觉得说，而且感冒一定会气喘嘛，会导致，但是它不一定就是呈直线的这样。好，不过呢，这个感冒这件事情呢，当然还是有解方的啦，不可能治不好啦。你要好好的、正确的去对它啦。那但是呢，在这个解方哦，我觉得也是因为很多我们台湾人叫做
久病成良医，对然后我们就自己会累积很多我们的偏方哦。好，那个隔壁妈妈跟我们讲的，我们自己这个感受，可能不好像偶然做对了某一件事情，就觉得就是这样，有效。嘿，但到底是不是这样呢？来，这个是大家常常都会出现的事情。我们先不告诉你这是对还是错，我们直接来问问题。好，我们常见的感冒解方的迷思，第一个，感冒在急诊打点滴会好的比较快。好，1、2、3，请作答。好，你看，有我们这个2位中西名医都纷纷的主张，但我们有这个家庭主妇代表子婷，我先问一下张子婷，你有带你的小孩或你自己本身到感冒就去急诊打点滴？我小孩没有，因为他们怕打针，但是我自己有。我家附近有一个叫点滴医生，他就是只打点滴，他没有任何的东西哦。你一进去，所有的人都排坐，而且很舒服，那椅子好大。然后他会问，他一样问诊，一样插健保卡，然后问你说你哪里不舒服，然后发生什么状况。然后我那时候是因为我喉咙好痛好久都没有办法好。但他不会给你药，他只给你打点滴。打完点滴他会给你药。他一样有开药，但是你每次去就一定会打一个点滴。对，而且打点滴药，他会比如说你要不要加维他命 C， 加维他命 B，blah blah blah， 然后会有一些费用这样子。我真的去一次之后，喉咙好很多，所以我就觉得我自己个人觉得很有效。那所以我先生生病很久，因为他生病很久就不能带小孩啊，他就毛很多，问题很多，我就叫他赶快去打，这样才可以回家带小孩。这是某种新兴的医疗企业吗？为什么会有人直接去找点滴来打？真的哦，我们在门诊里面常常听到患者说：“医生啊，我这干嘛可以煮几个啊？煮几个都好啊！”这真的在民间非常多。就可能因为太多人问，然后有这样的需求，就出现了这样子的企业，这样子我绝对让你打点滴，你来我这里保证打得到点滴。我跟你讲，点滴里面都加很多，就是维生素 C、维他命，它有加一些消炎、止痛，对，它有药效，对，药效在里面的类固醇。你不要讲那么，就是不要让大家它让你马上有感觉，快速好。我讲类固醇其实不是坏东西，因为我上周很严重感冒，然后因为我的工作要一直说话的，然后我就没有声音，然后我真的也是去打了一支类固醇之后，我隔天我就有办法正常看诊。其实类固醇大家可能在听到当下会吓一跳，说你怎么给我打这种东西？可是说真的，它真的是很快速可以消炎的。就譬如说你可能淋雨不小心感冒了。我都去打类固醇啊，对，就是我都是直接打类固醇跟吞类固醇，没有错。对，就类固醇，我那时候真的是吞到我类固醇吞到我胃好痛，我就跟我同事讲说，没关系，你就直接高剂量的直接用打的，然后就隔天就是打完隔天我声音就好一半以上哦，所以这是真的5毫，真的。可是小孩就不建议，因为我们要训练小孩的。一般我会建议就是12岁以下，因为有一些药对于针剂来讲，对于小朋友他们的肝脏代谢，然后跟他免疫的养成，其实是会有一些相关性的。所以12岁以下的小朋友，我会建议就是尽可能还是我们以比较传统一点的，吃药啦，然后对抗病毒啦这样子。那这一题我们应该是算说对他打的比较快吗？看什么点滴？你如果打葡萄糖水的话，就。他要打有疗效的，他就一定是会让你感觉比较舒服嘛。其实我觉得他是以舒服为主，真的。好，不过他打的他打的一定是，如果是为了感冒，他一定要加一点有疗效的。对。那通常对小朋友有2大族群，我是觉得打点滴对他们来讲有危险。第一个就是老人家，那一个就是小朋友，对，因为老人家的心脏的功能啊，他的肺活量各方面，他如果一下子把很多的水打进去的话，有时候反而造成他这个心脏的一个容积会有点问题。所以这个部分就变成说，你需不需要打？那可是很多在门诊里面，很多老人家都会说来个阻击档，对不对？就是这个。那所以这个阻击档，如果是针对感冒，如果他打的是那种比较高浓度的一种维他命什么的，这个部分如果是找比较认识的、知道他的病情的，我就讲。那如果莫名其妙去打的，那就打的是比较是高浓度，就像你刚刚说的有类固醇的这个东西，我是觉得的。从临床里面你会发现，这些人打了以后，你会把明天的精力用到今天来。你就会发现你越来越打预知了。本来是什么？你可以1年或者半年才打一次，到最后你会发现
越来越不好，越来越没效，它会不管是产生抗药性也好，或者是我们身体对它越来越没感受，所以这个部分我是觉得可以做一个急诊的时候了。那如果说平常的话，我觉得不需要了，把它打习惯。这其实牵涉到民众对这种医疗的需求啦。有些人就是要快好，变成了依赖了。对，有些人就要快好。你今天要慢慢好，他觉得力不好，他就会每次都找快好那一个，所以每次都去做这个呀，做这个呀。对啊，连去找中医都要讲自己，有点夸张。好啊，接下来的这个问题，解方迷思第二个也是很常见，维生素 C 可以治愈感冒。是不是？1、2、3，噔，哎呦，这不是就是我们从小听到大，感冒就是要喝维他命 C 吗？维生素 C 跟维他命 C 是一样的吗？一样的。对啊，这不是要补充高剂量吗？来，我们先来听营养师，这是你们最常讲的啊，要补充维生素 C 啊。大家很常听到哈，就是要常喝什么吃橘子啊、柑橘啊。其实维生素 C 它就是天然的所谓抗组织胺。那通常其实我们生病的时候去找医生，医生也很常针对红肿热痛啦，都会开抗组织胺嘛。其实一样的啦，这是一样的东西，只是说我们在补充的时候，它同时还有第二个效果，就是它有增加我们的抗压性。所以我比较建议维生素 C 用在我们平常还没有感冒的时候。因为它会帮助合成肾上腺素，那当我们肾上腺素浓度足够，你就会发现，其实我们对抗压力啦、抗压的指数啦，甚至对抗这些病毒的能力就会变得比较好，甚至包括你的有溃疡就是伤口，都需要维生素 C， 所以会比较推荐维生素 C 用在平日的保健，其实效果会更好。急症的时候来用有一点缓不救急啦，其实有点可惜啦。圈就应该是中间这样。对，但是我其实蛮认同的自己我也会补充。我这边还是会补充维他命 C 啦，婷婷也会嘛，对不对？我们家发泡尤其有一个什么洋葱水啊，对啊，你会泡那个洋葱水给小孩喝。生洋葱水，对啊，是用生的吗？对，生的。那但是生的，然后有一个碗去扣住，然后去蒸，然后我发现一个小 paper， 你把它切好之后放到冷冻库冷藏1天，这里面所有东西都变冷冻了，再拿出来蒸水会比较多。像副食品一样。对，你如果是新鲜的去蒸水很少。对，这是我最近蒸出来的心得。对，你们家可见常常因为我们就是菜多都在苹果洋葱。对。然后所以，但是我不知道它有没有效，但是我平常就是给他们喝到他们很习惯。比如说他们会早上起来就说：“妈妈，我今天还没有泡维他命 C。”没错，因为他们就会丢一颗发泡锭嘛，然后就进来就去喝这样。所以我就觉得我是让他们希望可以提升他们的免疫力啦，保护作用。我们都是这样子被告知的啦。我帮婷婷妈妈补充一下，它那个洋葱其实有一个很好的植化素，那它本身就是在提升调节免疫。其实不用那么累去蒸苹果，你可以直接去找那种奇异果，有没有小颗奇异果？那如果是大人的话，其实大概一天就是2颗奇异果，或者你吃1颗芭乐，那个维生素 C 量以现在卫福部来讲，100毫克就达标，所以不用那么累啦。奇异果2颗大人吃2颗，或是1整颗芭乐，这样就好了。打成汁也可以，比较不会那么累。我们大家都认为是对感冒可以好，但是有没有到治愈这个状况？因为我们的题目是治愈，对，好，所以不能乱回答。我们吴明珠医师就所以在这边来持一些保留意见了，是不是？对，以中医的理论来讲，维他命 C 它是属于什么寒凉型的东西了哈，所以你的量要够。那你说你平常预防你可以，但是当你在感冒的时候，你的量就要少。如果你真的要平常的感冒，只是喉咙啊，这个不是病毒型的，不是那种 COVID 的话，你当然就是维他命 C 量加高可以，对不对？对。那甚至于会加到500 mg， 甚至有的会加到1000 mg， 但是1000 mg 你吃个2餐，你就会发现你会开始拉肚子，对，它有软便、腹泻，而且是什么大量的那种，而且一下子吃太多了哈，这个是说体质落晒，这个不行。所以当你感冒的时候，其实有的时候是什么肠胃型感冒啊，你又感到什么水上加霜，这个不是火上加油，是水上加霜，你就会发现维他命 C 对你来讲反而是个毒药。那其实我们以前在念书的时候有一个理论叫 Pauling。他是一个医学家，他就说维他命 C 高剂量的可以让我们怎么样得到这个细胞的修复力，但问题是体质它影响了很多，对，所以适量的维他命 C 真的可以帮助预防，但是你要治愈感冒，这个千万别当，尤其是 COVID 的时候，你看多少人，我们在视讯的时候，多少人都说我也有加泡定维他命 C 啊，我说卖到不行，然后声音对不对？还是像刀割的这样痛，所以你要对症下药，不要以为什么偏方都可以治疗感冒。最后一个解方迷思，感冒的关键在于肠胃不健康，对还是错？嘿，1、2、3。
我们认为没有关系，可是我们3位专家有不同的答案。来，我先问问看这个营养师好了，我们最常顾肠胃啦。好，那其实我们70%的免疫系统它都建置在肠道，这是大家其实很常听见的，像什么 B 细胞啦、NK 细胞、杀手细胞，主要是因为我们肠道的黏膜其实它是最广泛的。那通常我们会建议，其实我们平常就是把肠道顾健康，最简单就是先观察你的便便。首先我们的便便颜色要越深越好还是越浅？当然就是越浅哈，尤其像小 baby 的便便金黄色，那个代表益菌含量最丰富。然后再来就是我们通常会看一下便便的形状，如果它是有点像牙膏这样不要太硬哦，因为太硬如果它扑通一声沉在水底下，代表其实我们吃的这些益生元的这些纤维含量是不足的。然后再来就是味道怎样，不能太臭。对，所以通常我们还是蛮关心尤其小朋友的肠道，最好是他每天排便，然后颜色还是要偏浅一点点，它会比较健康。真的，我的手机里满满都是我儿子的大便，我也是，各种他的大便的照片，对，没错。但是在门诊里面，我最怕遇到这种患者，他跟我说要让我看他的排便的情况，结果他的相簿一打开，全部都是大便。你们不是最喜欢这种吗？我最喜欢这种，我的医生我们很喜欢这一种群，就是很多家长传，就是他说他都先第一张图先下来，然后后面才说，不好意思，我怕吓到你，我想说你应该是先写字。他每次你看到有照片就很好奇，对啊，都传。好，他说可是我也是习惯了，因为家长他们就是。及时拍孩子的状况，味道是不是也有影响？也有，因为幼稚园老师超厉害，他小朋友一上车，他就说妈妈他可能有点生病了。对，我说老师你怎么知道？因为我闻到味道，这是超厉害的，没有错哈。所以呢，感冒的关键是。肠胃不健康吗？其实我们现在很多近10年、20年的研究告诉我们，就是我们肠道住了一群好伙伴，就是肠道菌。肠道菌它其实会跟我们身体的免疫细胞互相聊天。好的肠道菌会培养出我们身体好的免疫细胞。简单讲结论就是这样。所以肠道如果养好、养健康，其实对不管小孩啦，或者是我们，或者是家里的老人，就是他的免疫系统都是有帮忙的。对，没错。在中医的理论里面，这个不是现在就有，在古时候就有。对，它有2个关键，一个就是说，所以勾践卧薪尝胆，他可能就是可以吃到别人的好菌，然后让他我一直觉得是越来越厉害。因为不是有一个实验，就是说你去吃好大便，然后你就会越来越强壮吗？就是对某一些人呢，比如说大肠这个溃疡症那种是疑难杂症的。那正常人来讲呢，这个部分就是中医的这个我们的古书里面就提到，就是说中医的这个脾胃其实是我们身体里面的后天之本。对，所以后天之本就是说你虽然你生出来的时候状况不是很好，可是你把它脾胃调好了之后，它会吸收好，渐渐的就像花儿慢慢的开得很漂亮。这是一个。那第2个就是呢，那个我们感冒是不是最受到攻击的是什么？肺。对不对？那中医的理论讲到一个五行，那肺呢，它是在我们的这个脾胃里面，脾胃就是土，那土里面土生金，你金子是不是在土里面被挖到？那所以呢，这个土呢其实是孕育这个金的一个什么母亲，所以肺呢，它的妈妈就是在什么？肠胃，所以肠胃就是我们的后天之本，所以古人已经讲到很有道理很有道理所以他已经讲到这个理论了，所以我们把现代人的讲法跟他没有差错嘛，真的所以你的菌不好，那个其实就是你肠胃状况不好，所以这个感冒的关键就是肠胃是不是不大好，免疫力是不是不好。是不是？有道理。对，所以中医才会常常有一句话说“培土生金”，培土生金，把你的肠胃顾好，其实你的肺会比较好。其实用现在的话讲，就是有些益生菌他会跟你说，益生菌可以吃你的肺的功能，也可以照顾你肠胃的功能。其实我觉得这样的概念是来自于中医。那我们要来顾肠胃的话，就好好吃东西就对了吗？对，从天然食物里面就可以吃到了吧？其实天然食物里面有，像其实我们讲韩国人他们常吃的泡菜，里面很多，然后欧美人很爱吃的那个优格，然后再来是日本人很喜欢吃那个纳豆，这些都是。但是我这边我会提醒大家一下，因为益生菌它其实是很怕热的，然后怕热，像通常我们如果煮那个泡菜火锅，你一定都开了热腾腾沸腾之后，再把泡菜加下去才香啊，对不对？可其实通死光了。
而且就是死菌。那死菌其实进到人体里面，它没有办法繁殖，是有点可惜啦。所以我会鼓励大家哈，但是这种方式其实一般人做不到，你要等那个摆到有点温凉哈，再加泡菜啊，那不然就是要学韩国人一样，他们就是真的把泡菜当成小菜吃，这样才能够真正吃到它那个乳酸菌。那再来就是优格，其实对于台湾人的饮食没有那么的文化那么的融入，主要是因为它比较冰、比较寒，不太可能。我有问题，泡菜如果拿去煮泡菜锅了之后，它还是有益生菌的功能。其实有，但是你要等它放温凉。其实放到40度以下，其实它那不会因为高温啊就已经死了吗？对啊，所以要到40度然后以下再还。复活吗？如果是高温，基本上就不可能，它那个都是死菌。它的菌量够多，它会杀掉一半，但是它一半还是会留存。对，所以这很可惜啊。对，多少还是有。对，所以就要当小菜吃了。对，它其实当小菜吃是最好。然后通常我们会鼓励大家，其实你的菌种也要吃够。那因为外面食物里面呢，它基本上会接触到空气哈。那我们真正好的菌，像大家可能听过龙根菌、比菲德氏菌哦，这种菌它都是厌氧菌，就是很讨厌氧气。它其实到了空气中，你这样开封之后，你接触空气，它其实大部分就已经慢慢在凋零了，是有点可惜啦。所以我会鼓励大家，其实你食物里面你可以补充乳酸菌，因为乳酸菌比较不怕氧。然后再来是把这个益生元，就是所谓益生菌的粮食寡糖啦，譬如说你吃这些十字花科蔬菜，吃这些南瓜哈，吃这些糙米，把这些寡糖补足，给它一个好环境，然后搭配营养补充品，这是一个我觉得是双向比较好的方式，对吧？可以试试看。哦，我真的很困扰，因为我3个小孩常常感冒，所以我就在想说，一下这个肚子不舒服，一下呼吸道有问题，到底要怎么样让他们能够提升免疫力呢？其实啊，我们就是提升免疫力这件事情，我们就会说，医生会常常在门诊告诉你说要运动啦、睡眠啦，要吃得健康。可是有小朋友的我们，大家都知道说，要小朋友吃下去我们所安排的所谓健康食物根本就是不可能，超难的。对，所以适当的补充一些益生菌，我想对孩子的健康维护是有一些帮忙的。对啊，可是市面上很多种益生菌啊，最好要买一个就是小朋友也可以是，大人也可以吃的吧？对，怎么选呢？真的益生菌真的太多了。那关于感冒的话，我会推荐这个9X 益生菌。为什么？它有9大专利的菌株，而且它有含就是增强我们的体质的防护菌。那你知道现在我们就是秋冬季节嘛，小朋友就是一起床包馄饨的超多的，哈啾，真的。对啊，这边都破皮了，很可怜。对，而且它里面有含就是我们食物中真的比较不常就是摄取到的低菌，那这些其实对我们健康都是有一些帮忙的。而且我在门诊的经验就是家长都会跟我讲，哦，他们好像理解益生菌，可是又觉得益生菌很远。那益生菌怎么吃才是有效果的？其实我们除了吃益生菌之外，近期的研究也告诉我们，我们连益生菌的食物也要吃到。所以这一支益生菌就很厉害，它把益生菌的食物也把它添加进来了。它就有所谓的益生质，而且还有后生元。后生元是什么？后生元是益生菌的代谢产物。那这种代谢产物，其实研究就发现说，它也间接会去就是滋养我们的益生菌，那所以它就有所谓的黄金三角，所以益生菌、益生质跟后生元的黄金三角，它这样子黄金三角的作用之下，可以巩固我们肠道的好菌。我们肠道就是吃进去这些好菌之后，一定要让它住得下来啊，所以要让它有满满的食物跟它适合生存的环境，所以这个黄金三角是非常重要的。所以这个等于是一个长期养菌、养好菌计划。对，没错。哦，不是一次性的，就是我们要长期养好菌计划。对，那它这样子一个专利，我们其实我觉得，就是益生菌让爸妈们最头痛的是，我们希望尽可能的延长它在体内作用的时间。那所以我们会有一些什么，有一些说要冰啦，然后有些说不用冰啦，然后有些说是那个什么剂型什么。那这个到底它益生菌存活率高不高？这个就是菌，它真的非常的厉害。我觉得菌另外就是2位主持人可以传下去看一下，这个大人也可以吃的。它粉末就是很细，而且超好吃，真的非常的好吃。它就有那个吃糖果的那个，而且它这上面写它不用冰哦，对，它是常温，为什么很方便？为什么？这很因为他们出去就是有就直接专利的带出门技了术，就可以让我们的好菌可以完整的保存好。这个粉末很厉害，对不对？我们感受一下，好吃吗？味道很香，很香，而且你看非常细。
超级细的。那超级细其实就是小朋友很好吞，它不会这样黏黏的，它就超级好吞的。哎，真的用口水混一混就下去了，然后也不会黏住那边壳壳，对，它不会结块。它就是很厉害，很细，很厉害啊！就是小朋友是很轻松吃的。有些益生菌它是黏黏的，对，它会吃到嘴巴里面就整个变结块的，那小朋友就应该很好吸收，但又不会过甜，没错，是真正健康的。对，没错，满满的好菌就这样子很轻松的就可以让小朋友摄取到。这个9X益生菌我知道，因为它在网络非常受欢迎，而且连瓜哥都很喜欢，然后他有推荐过这个，而且我知道，我就后来因为我好奇，我就上网查，它荣获很多世界级的大奖，白金奖啊、玉山奖啊、SNQ 等肯定，所以它得奖很多。对啊，那这种东西就妈妈最喜欢啦。那再来就是我现在小孩都吃这个的原因，是因为第一个再好的东西，妈妈都知道，小孩一定要吃，对，不吃什么都没有效。真的，那他们就很爱，我们家每天很像在喂小鸟。我只要一打开，大家就会来倒一点，那最后就吃不够啦。每个人都拿着1包，然后去穿鞋子上学，所以就是表示说它不会让它黏住在嘴巴，然后它也不会吃了一定要喝水才咽得下去，不用，它就是在嘴巴就融化掉了，然后酸酸甜甜乳酸菌的味道，所以大人小孩都很喜欢。然后重点是它不用冰嘛，对，所以全家都可以吃，出门带着这个大家都搞定了。对，而且小朋友不用催促，没错，跟你说自己就会拿。我的益生菌呢？我今天有吃益生菌了吗？没错，对。那不冰这件事情，我们要让大家了解到，就是这个益生菌它里面的活性到底如何。那我们就来做一个那个啤酒的实验，我们就把9X 益生菌跟他牌的益生菌做个比较。那我们就是把它倒到啤酒里面，看啤酒的泡泡，啤酒泡泡越多，就代表益生菌的活性越好。那我们先来倒一下那个他牌的益生菌。你看，好，然后这个9X 益生菌，你看，哇，泡泡马上起来了，泡泡好多哦，超级明显的差异吧？新鲜啤酒，对，泡泡越多就是活性越强。对，就是那个好神奇哦！菌在唱歌，什么时候是它是不是反应比较慢？就是它是完全不动，哎，没有 feel。对啊。而且现在我们全家嘛，大人小孩都跟着一起吃啊，吃这个9X 益生菌，它有2支专利的菌种，它可以让你维持体态的窈窕菌啊，还有提升防护的防护菌。那长期吃不止体态变窈窕嘛，那我们也会觉得刚刚大家在意的那个好像也会变得比较顺畅。然后有时候因为小朋友就是难免肚子会卡卡的啊，上厕所比较不顺，所以我就给他们吃这个。那我自己觉得，大家都很喜欢，然后也非常的方便，然后一次可以解决很多问题，全家的问题。那妈妈是健康守门员嘛，所以选对了东西，大家都可以喜欢，大家都可以一起吃，那全家一起补充就真的很方便。因为其实真的很多人去你们的诊间，应该就是想问说我们该怎么办？就大家很担心第一个便秘问题啦。对啊，大家就说那我是喝什么黑枣汁啊，然后什么益生菌，我们买的益生菌他们不喜欢吃，怎么办啊？到底你会怎么样去推荐他？然后说这个几岁之后，在什么样的状况下吃？然后一天吃几次？其实我们益生菌就是跟我们维生素 C 很像，它就是平常带来巩固我们肠道健康用的，所以其实全年龄都可以吃。那吃的时间点会比较建议在饭前，原因是因为我们食物它会促进胃酸分泌，那胃酸有可能会杀掉一部分的菌，所以尽量在饭前30分钟左右做使用，效果会比较好。那1年4季都可以吃这种益生菌的东西，我会跟家长讲，其实我们就是要规则每天的吃，让这些好菌可以住得进来。那一般呢可以很明显一天1包就好吗？一天可以吃到3包都没有问题。那淋雨还要再1包？对，我觉得可以，真的很好吃。那我问一下，因为有些人说这个益生菌啊，它就会怕热，对。这个东西是不可以泡牛奶，但是我们就讲到刚刚的概念，就是温度高一点会有一点可惜，还是有部分的菌会死掉。在此你看，刚刚做实验也很重要，有些妈妈会把益生菌倒在奶瓶里面，那你看这个不好融化的，它会结块，真的，它会结块，没错，没错。你看地方爸爸也是有那个。所以呢，其实今天呢，我们已经告诉大家要来对抗感冒，其实关键呢就在于你要不要让自己的这个肠胃道啦，要不要让自己的这个所谓的免疫力都提升，然后打造一个
病毒的铜墙铁壁，对，你才不会感冒，而不是一味的我把自己就是包得紧紧的，戴个围巾，不要那个吹到风，不要受到风寒，这样就不会感冒了。好，这是错误的观念啦。而且尤其呢，现在呢，我觉得我们遇到的叫做什么后病毒时代，对不对？大家会这样讲，就是我们已经遇到更多未知的、神秘的、恐怖的病毒。好 ，COVID 的这个。阴霾还未消，我们又有好多奇怪的那种融合呼吸道病毒哈，好，所以呢，记得啦，一切的关键就在于我们自己的保护力要提升。好，所以呢，最后送给大家健康诊疗关键数字是2。健康诊疗关键数字2呢，它其实讲的是2个概念。第一个，多元化的饮食，地中海饮食可以增加我们的益生菌以及益生元的量。那第二个，鼓励大家有纪律的运动，还有充足的睡眠，让我们肠道更健康，增强我们的保护力。恭喜恭喜！那我们今天的这个专家团教，我们由最会对抗感冒的中医师吴明珠也跟你分享了经验啦。好，那所以呢，今天呢，我们这个西医的请医师也分享了很多自己的妙方，甚至还带了自己的那个私藏 table 这个益生菌，然后他都会推荐给他病人。那这次也来分享给大家啦。所以呢，我们呢，请大家搜寻我们的这个粉丝团“健康零距离”的 FB 官方粉丝团，那你会知道我们会送给你好东西。好吗？恭喜啦！看我们节目是5加购5的啦，还有你的这个无形的知识，让你更健康，恭喜恭喜！好，来锁定健康零距离，健康谣言远离你。我们下次再见喽，爱健康哦，爱看哦。